涛声音就离不开您的援手与资助，让涛哥的声音时时伴随着您。大家好，欢迎大家来到时涛聚焦，切切好。这是昨天晚上来自于英国 BBC 的一篇英文的报道，中共国人如何用新的方式诈骗中国人，发生在英国的伦敦。它整体是英文的，我就跟大家介绍这故事。电话诈骗，那电话诈骗呢？陌生电话，我相信所有，你只要你的电话用中国人的名姓注册的话，或者你居住的区域是这样的话，人家就像扫荡似的，就全都给你拿上。这就是大数据带来的后果，对吧？那这个女士自己做什么保险的，是做干嘛？在英国，她是英国公民。他接到了一个陌生的电话，他本不该接，然后他按照这个电话呢，就说先说是有包裹，基本就这路啊，说你有个包裹，DHL 的或者 FedEx 的，然后哎呀，我们查了你这包裹寄过来，你得取啊，这个有点问题，你得给什么电话打？我可没说他贪便宜啊，中共国人内心的贪。在这地球上真的无与伦比，那贪者必受骗，越不信任越受骗，越寻求证据的越受骗。接了个电话，结果他就按照人家电话以完全不信任的态度在持续的故事走下去。然后本来说呢，就说是个包裹，后来就没有包裹什么事了，说这个包裹牵扯到一个国际的诈骗案的问题，那就有着这种含义在里头。他说跟我没关系，但是他就接电话，你跟骗子说跟你没关系，大家听懂我说的意思？那他就去解释，然后对方说那没关系，但是呢，我的电话我的内容是来自于中国警方，深圳的中国警方，我们在调查，我希望你，我也不相信你跟这个诈骗案有关，但是呢，我希望你配合。他就去配合。那有些人呢，可能会过程中就被人调查出你在中国的家里有什么，所以他就去配合。在配合的过程中，他要跟深圳的警察联系吗？然后深圳警察说我给你说，你有什么证明你是深圳警察？然后那、OK， 我们用微信微博，大家就开始视频聊天嘛。视频聊天，我给你看一下我工作场所啊，这是深圳什么什么什么航港区的什么派出所，第多少街道，你看一下啊，那这是牢房，这是接待室，这是所长的办公室，这是我们的案专案办公室，这是张三，那是李四，那是王八，那是胡七，反正都有。然后那还蹲着两个刚刚被抓的，说这两个人可能当时就提到你，所以我们才找到你。你不用着急，我们并不是说一定怀疑你做什么事情了，但是呢，你要配合我们办案。然后那两个人被抓的，然后哎，就是他，就是他，他就是我们这个主谋。这女的说：“根本我怎么是你主谋？我根本不认识你。”你看他还不承认呢。哎，基本套路就是这个套路。那在这个套路过程中，这个女的就相信那群警察是真的了。她是抠绿背景。绿背景，摄影棚里都是在，我就说这意思了。警察是假的，警察是假的，证人是假的，派出所是假的，一切都是假的，只有骗你是真的。骗你的原因，最后就给他吓坏了，他认为自己上了圈套了，上了套了，但他已经解不开了。他解不开了，然后对方就说这样吧。如果你真的想说清楚，你只能回到深圳来。如果你不回到深圳，我就去抓你。我现在有人证有物证，连银行的交割单什么钱单都有。那他不能回，他肯定不回去。说你不回去成，你交保释金。那 whatever。就是他交了，一开始交了29000美元的保释金，然后来交完之后，对方说我收到了，说那不成，29000根本不够，
你要再多交25万。呀，他这是真实的故事 ，BBC 就采访他，等交到25万，然后还跟他说说你必须受到我们监控，我给你一个 app， 啊，给你一个 app， 你必须在手机上下的 app， 我要录音你的整个记录。人明确跟他说，他已经吓尿了，他是个会计师，对，他是个会计师，他已经吓尿了，睡不了觉了，天天尿床，怎么睡觉？然后他想攒点钱，想给女儿买一套房子做首付，然后这点钱就都给了人家了。结果一直等到他被迫跟女儿说出实情，就是他被人欺诈，然后这个欺诈他以为是被那个犯罪分子欺诈，他把警察还当真呢。然而女儿呢，可能是在北美社会工作时间长点吧，就蹦起来说你妈妈你是不是被人骗了，他妈警察也是骗的。哎，他才稍微醒悟过来，他就找了英国的，应该是英国的苏格兰厂啊或者什么的，他在伦敦嘛。那这时候英国警方就介入了，介入之后最后追把他钱追回来了，这才是讲追回来，但是太多的人追不回来，跟中共国人处事的方法有关，惧怕警察，惧怕政府，是完全有关系。那而欺诈的一切都是假的啊，通体的内容。所以这就是今天中共国人在海外生活的环境。而被欺诈的基础是中共国人三观的基础，对不对？而说有没有被欺诈，只是被欺诈的方式不同。哦，我在我眼睛里看来是这样，与人的贪婪，贪婪你可以把它解释成有些人叫做事业，对吧？有些人叫做仕途，有些人叫做说我要有我一番创造 ，whatever。所有只要你设定人生奋斗的这块破肉奋斗的目标，你就会看到就被中共国人欺诈，而那个东西不在于你受教育多少，他是会计师嘞。不在于，在于人的品质。你最大的品质就是不相信。中共国人不互不信任，从而被欺诈，你听着都别扭，这就相生相克道理。凡是不信任别人的人，一定是竭尽全力自我保护的人。而当你不信任的时候，人家骗你的，骗的就是你的自我保护的心理态度。我跟你说，在中国人的圈子里，你听这事儿多了，反正涛哥就保持沉默，真的就这么看着。淹死的永远是会水的，大家一定明白这道理。会水怎么能淹死呢？我谁都不相信，怎么能被欺诈呢？通理，被中国假警察而欺诈。这是 BBC 的，我相信中文可能今天晚一些时间会出来。世界各地的中国人正在成为精心策划骗局的目标，而欺诈者是中共国的假警察。英籍的中国人告诉 BBC， 他将一身的积蓄给了影片中通话的穿警装的骗子。但他看起来是真的警察局，哎，就证明这人叫 Helen， 姓杨。然后他如何被欺诈的？然后他以为自己上了中共国警察的黑名单。他是在伦敦注册的会计师，人会计师挺贼的吧？哈，专门会计师嘛，对不对？然后他就在祖国大陆把他欺诈了一番。他拿到了大量的造假证据，涉及到他自己的一切。假警察威胁要把他引渡到这个中国牢房去，给了29000英镑的保释金。然后他说：“我现在觉得我自己蠢，蠢的不能再蠢了。”但他们讲的故事非常令人置信，而所有散居在国外的华人都接过类似的电话。中共国驻各地大使馆已经就警察冒充发出公开警告。洛杉矶一个老太太拿出了300万美元被骗走了，她防止被引渡，就是凡是出来的
被中共国假警察骗了呢？原因就是谁都不想回中国。你说多扭曲，大概就是，整个故事就是这么个故事，透过电话来的。最后，故事衍生的，连他那个什么 DHL 那个包裹没有任何关系了，那个包裹的故事一点关系都没有，所以一切都是假的。中共国人的环境没有别的本事，只有欺诈欺骗，只有欺诈欺骗。国家是偷的， AI 是偷的，华为是偷的，小米是偷的，主席是偷的，总书记是偷的，共产党是偷的。这就是没有一个道德约束的一个社会。什么弱肉强食，谁是弱肉谁是强食，谁是弱肉谁是强食，是一种相互蚕食的现状，很真实啊，很真实。感谢朋友们。